当我生病时，没事的，我忍一忍，睡醒可能就好了。鸟生病时，宝宝，你怎么了？是想预约吗？不行，我这就带你去医院，再晚一点就要痊愈了。我不想吃饭时，过饭点了，怎么不饿？算了，不吃了。小鸟不想吃饭时，你知道大壮不吃饭我是怎么治他的吗？当我拉肚子，看什么看？谁没拉过肚子？拉一拉还排毒呢。当小鸟拉肚子，白菜尿酸是否过多？室温多少？哎，这血丝还食物残渣，你可来看一下。当我给自己洗澡，给鸟洗澡，放上玩具、点心、音乐，还专门为它换了气泡热水器，它比普通热水器多一个测温点，调温更灵敏，有中家院1级恒温认证，家里多数同时用水也不会忽冷忽热。我还加了3万块升级了气泡洗功能，不仅可以深度清洁小鸟羽毛，滋润皮肤，还可以去除食物农残激素，安装还不花钱，而且整机质保10年。给自己买东西时，这啥呀？就敢要9块？算了，忽然也不是很想要。给鸟买东西时，多少来着？不管了，买它买它。